能不能开麦？这个有点猛啊！我是海绵宝宝，哎，老王，我不能开麦，你把我踢了吧？哎呦我踹我了，那就踢了我。脑袋，给你看你妈的！完了完了！哎，你咋把房租给我了，哥们儿？你想踢我？你咋把房租踢给我的了呢？哎，你说你气不气啊，机长？你想踢我？你咋把房租给我的了？啊！哎呀，机长啊！哎，哟，再连一天，哟。啊，你是男的吧？你看这 KTV 这情帮啊。我在寻找一个妹子，但是一直没找到啊。这海绵宝宝，你是男是女？哪有海绵宝宝？这大海绵宝宝啊，你看不见他呀？那个长得像乌龟王八的似的啊，一个图像。说什么你那些笑？这大王八，这个浑身绿的，你被你老公绿了，你穿成这样，说话。他说话了，你没听见吗？他那哈哈在笑，你骂他。没有啊，是那个什么玩意儿？那个什么字啊？你那个是凤吗？还是子啊？还是小啊？还是毛啊？还是虫啊？你叫他毛毛虫，你叫他小恐龙就行了。不是，你多大呀？听你这说话的口气，一看就是二十出头啊。哎妈呀，二十出头倒不止，四十出头了吧？差不多。啊，那大歹劳啊，给我整一套呗！这衣服你看这多他妈帅呀、啊，给我整一套。我屌！我跟你说，我不只是有这一套，我还有装逼的。看，哎呀妈呀，低调低调低调。小恐龙实力。看。小恐龙实力贱卖、哎。你小恐龙，你说啥？给你看看你小恐龙，我这衣服真的是。哎，咋把我踢了？这屌毛！这屌毛把我给踢了。兄弟们，你是妹子吗？你是妹子吗？你看那个人，我怎么了？哦，你是妹子，你长得好黑呀、啊、你。我去，这谁呀、啊？小朋友，你多大的？能不能开？我们玩海岛地图行不行？可以。有麦吗？我们可以打海岛吗？心太大了。我不打海岛，我打雨林。海岛地图，你看你这么黑，你还打雨林？昨儿都被晒黑了，玩海岛。不对，不对。他开了变声器。对，变声器，开了变声器。你别笑，你这笑得好猥琐啊，老姐！你玩海岛地图啊？你俩玩海岛吗？不玩。雨林，快点！玩海岛，你看你两个菜就菜。雨林，你们两个这么菜，还要玩海，还要玩雨林？是我们，我他妈被踢了！哎呦我的妈！喂，能不能听到我说话？ Hello. 妹人，妹子，有没有妹子？没有妹子。都是干嘛？哦，没有妹子。有阿姨吗？你们是阿姨对吧？叫我海岛地图啊。姐姐。哦，有没有姐姐？叫姐姐。姐姐，把你那变声器关了先。姐姐玩海岛地图，我贼强。哎呀，你不是雨林进来的吗？我因为我看见你们两个在里面，我所以说我才进来。我想让你们跟我一起玩海岛地图。猫猫打吗？不可以，只是想说能不能把变声器关了先。我贼强。哎，把变声器关啥呀？我贼强，姐姐。姐姐，变声器让你关了。反正喂，
有没有妹子？有没有妹子？我贼强，有没有妹子？哪来的这个声音？有没有妹子？刚才进来那个。有没有妹子？有妹子。谁呀？谁是妹子？变音器。我是妹子。你呀，你放屁！你个长胡子大王八。有妹子没有？小妹妹。哎呀哎呀！哎，有小妹妹，小妹妹，咱们一起去玩海岛地图行不行？你给我死！哎呦我的妈！夏天的风。那玩吧，随便你。玩吗？玩玩玩！随你。刚进来的。咦，玩不了，我就是赛季还没玩过海盗。我也没玩过。哇，这个怎么这么干啊？嗯。怎么秒进了？哎呦，小妹妹，不好意思，冒犯你。妈，怎么那么多人？你是是主播吗？太秀，太默契了。喂喂喂，有妹子吗？你是妹子吗？妈，你这变声器，你快出去！为什么你嫌弃我？我举报你！你竟然看不起变声器，你看不起农村人，你看不起农村人，你个大屌毛！你看不起农村人，没有农村人你怎么吃饭？哎呀妈呀！这里面道德绑架也不管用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我们来道德绑架他们。你是不是妹子？这个糖还是什么玩意儿？算了，这对就不绑架，这对一个妹子比较。